大家好，我们在开车的时候啊，要做到眼观六路，耳听八方。但是有很多司机呢，就是做不到这一点，盲目变道，不注意观察。我们车上啊有三个后视镜，车内一个，车外两个。当你要变道的时候啊，一定要通过这三个后视镜看好周围的车辆和你的车距，一定要做到没有看后视镜之前，方向盘呢不要动，跟车距离太近。有些新手司机呢，判断不好和前车的距离，这样如果前车急刹车的话，那你发生追尾事故的几率啊，几乎就是100%。在城市中开车不堵车的情况下，应该能够看到前车的车轮。高速上面呢，我们可以利用高速上的车距提示牌掌握好车距，不注意让行，特别是转弯让直行。有很多司机啊，开车在路上就觉得所有人都应该让着他，这是不对的，一定要遵守交通规则。在通行冲错情况下，转弯要让直行，右转要让左转，这些交通规则呢，大家一定要搞清楚。没有一个好的刹车习惯，其实很多交通事故啊，都是因为司机的驾驶习惯不好，没有提前减速，非要到了跟前了才去踩刹车，以为能够刹住，结果呢悲剧了。再一个，踩刹车的时候呢，尽量不要选择一脚刹车踩到底，可以先点刹几下，这样呢能够让后车有一个足够的反应时间，不要觉得你刹住了就没事了。转弯的时候，特别是在农村道路上的右转弯，在这种道路上路况是非常复杂的，不一定是机动车，也有可能是行人或者是一些其他小动物，所以在右转弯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提前减速，备好刹车，同时鸣笛提醒。其实大家只要注意好上面跟大家说的这几点，能够避免90%以上的事故。好了，希望我们今天这个视频呢能够帮大家，谢谢大家关注。